跟上海的交通枢纽是一样的一个建制方式，所以你在所有的乡亲，你进到苗栗县的辖区，并在苗栗县的辖区，你的三 D， 你的电话机一打开的时候，它会给你呈现哪一个道路系统是红色的，就表示是已经塞车了；哪一个道路是黄色的，表示已经警戒；哪一个道路是绿色的，表示通行。九个停车场也一样，九个停车场哪个停车场是红色的，表示是已经塞满了。黄色的部分是警戒的，绿色还可以再容纳，它会引导你进去。当然我们不能够说只有来看灯会，因为苗栗真的有很多的好山好水，我们同时把苗栗县18个乡镇的所有的这个观光景点、民宿、餐厅、饭店、休闲农场，还有民宿这些温泉区跟我们的这个所有休闲区啊，都把它呈现出来包括我们的铁路局的这个三义的旧山线都能够呈现出来。我想这个地方啊，白天去欣赏，去这个我们的观光景点，那晚上就进到灯区进来。我们在这个地方、再次要。那另外，我想特地也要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们这次也非常谢谢我们观光局来给我们做这样的一个设计啊。这个是我们的小提灯，这个观光局已经帮我们设计的小提灯。我们观光局给我们有80000个。我们这80000个的话，我们是要送给我们的，身心障碍啦，低收入户啦，比较辛苦的比较辛苦的，这个我们就给他们，这个是免费的给他们。但是我们是县政府有买40000个，我们买40000个的话，你就必须要在苗栗县买这个买四十万个，买四十万，你在苗栗县必须要下汇1000块钱，就是民国100年1月份到2月份这两个月里面。你在苗栗消费1000块钱，不管发票，不管收据都可以，现场在那边美食也可以，合计起来，你总共几张合起来有1000块钱，那你就可以换一个小提灯，那2000块钱就2个，5000块钱就5个，10000块钱也是5个，就最多就是5个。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这样子，另外这个是我们特地这次发行，因为建国百年嘛。尤其观光局给我们那么好的机会，给我们承办，我们当然要设置一些让大家可以留念的，所以我们设置了一个纪念币。这个纪念币坦白讲，我们设计了很久，而且是按照观光局所做的一个台湾灯会的 logo 把它做起来，后面是苗栗县的县徽。那这样子我们把它做起来以后，在苗栗也一样，这个消费这两个月内，你消费了5000块钱，消费5000块钱就一个，消费10000块钱就2个，消费30000块钱也2个，我们最多就是2个，以一张发票为准。所以我想在这个地方再次来跟各位补充报告，那再次竭诚的欢迎。我也在这个地方跟各位报告，这次的这个灯会跟往常只有是比较传统的，我们这次是绝对是不一样，绝对让各位感到惊艳，而且让各位值回票价。虽然不必买票进去但是这位。来到苗栗了，让你说哇，怎么那么好？哇的一声，绝对让我们就增加我们所有工作人员这个，激发我们的工作士气。再次要谢谢我们局长赖局长以及范局长，还有我们徐委员在中央也帮我们很多忙。也再次要谢谢我们新闻媒体朋友，真的，你们要来，你们所有新闻媒体来的时候也通知我们一下，我们的文化文官局都可以跟各位来联系，还有我们的新闻科也都跟各位联系，我们好好来服务大家。谢谢各位，祝各位新年快乐，心想事成，安置些什么都下令都下。谢谢。谢谢我们的刘县长为我们介绍了这一次的整个灯会呢，就很像呢我们在做企业形象的 CIS 一样有整套，大家有看到了他身上所穿的这个也是团队的制服，总共有3个颜色当然我们在现场呢，不管是志工啦，或者是包含了工作人员啦，还有导览人员的颜色都是不大一样的。那当然还有亲善大使的部分，还有解说人员的衣服都是不同的。接下来呢，这次的幕后推手呢，大家都非常清楚也是我们的委员。我们是不是欢迎我们的委员为我们致辞？主要张徐委员百忙之中他说一定要来跟我们全国的媒体朋友来报告这个好消息，欢迎。好，谢谢主持人瑶瑶。我们的地主范局长，还有这次台湾灯会主办单位交通部观光局我们的赖局长，
还有承办单位我们的苗栗县大家长刘县长，还有陈处长，与会的各位媒体先进，在场的各位贵宾好朋友们，大家晚安，大家早安，大家好。好，哇，这高兴得不得了。那么首先也要真的要感谢我们的交通部观光局赖局长，给我们那么好的机会来行销苗栗，让世界看到我们的苗栗，借着灯会，我想这个是中华民国建国100年，更是百年难得一见的盛会，希望全国的好朋友能够来共襄盛举，来看我们台湾的灯会。那么我们刘县长也把这次的灯会当作苗栗在办喜事的精神来做好办全的准备，所有的进场的道路重新铺设，来欢迎南来北往的各位贵宾来到我们苗栗参观灯会之外，更可贵的是有副灯也有主灯，那么主灯当然就是玉兔呈祥之外，那也结合了全苗栗县这个各学校师生的这个创意的花灯好的一些的展示，让大家都能够耳目新刮目相看。那么更重要的像比如各位到了灯区以后，如果要上厕所，我们有总共前后10个可拆卸式的这个一个非常人性化的一个厕所，让大家进到了这个洗手间都会感觉到真的我们苗栗县的用心。那么这次灯会可以说是结合了文化创意观光休闲以及科技，更是艺术的传承。我想大家能够如果拨冗时间来参观的话，那么不光我们有11个停车场来给大家停车方便，那么你坐接驳车以后还有送一个客家的马吉来给你做一个小点心。当然更重要的，因为刚才我们范机长也跟各位报告，从竹南站下了车以后到灯区大概不到1公里的路程，大约10分钟以内一定可以走到灯区。那么你一下来就是盐山饭店的一个龙的一个副灯，然后走到前面去那个壮观可以感受到您今天来到苗栗做客就像贵宾一样的这宾至如归的感觉，所以诚挚的来欢迎各位之外，也希望大家多多来利用我们的铁路来用的这个疏导哦。那么我想各位能够很安心的很快乐的放下轻松的心情来参观我们的灯会，唯一让你们不会感觉到在交通工具上有后顾之忧的，那就是坐我们的铁路局的火车。我相信你们来到我们苗栗灯会会感受到我们浓浓的好山好水以及这个人情味，诚挚的欢迎各位。那么在这个开春期间也祝福所有的好朋友兔年行大运，大家平安健康，家庭幸福久久，工作平安顺利100%。谢谢，谢谢，谢谢我们谢委员请留步。接下来我们也邀请我们来我们委员一起，包含了陈新宇陈局长，还有我们陈桂华陈组长，我们有一个启动哦。对，这样就对了。好，跟着瑶瑶一起，我们要倒数3、2、1，就要启动我们这一次呢，整个一个台点的不管是在接驳彩绘列车，包含了我们加班次的一个启动。好，这是我们有一点侧身咯。3、2、1，台湾灯会在苗栗。了解，也要谢谢与会的贵宾，谢谢我们现场媒体朋友。当然，我们全部的资料呢，在我们的右手边，包含我们有准备了详细的资料跟我们的 CD， 包含了呢，我们这边右手边我们有服务人员来帮忙一下，也谢谢大家。接下来也就是我们的联榜时间。